可惜了。准备吧。小喵，你玩吗？小喵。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！这个天你们打吗？还是要换一个？都可以呀。要不换一个吧？好。我要去陪妹妹打了。求求你那神采，那个红车他们活下去了，因为他们比较近，他们有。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！真他妈操蛋！妈了个巴子，他们那里都进了，我们没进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请准备。我们再占一次工厂吧。感觉这一次人会很多。应该吧，可能吧。航线这么近。我们直接去滑板上面吧，好吧，安全一点点。大家都是这样想的。滑板已经有人去了。对，有人去了。那我们去那边。嗯，放眼望去，标记了一处地点，已经有五队了。都在上面，别下去。我被甩下来了。倒了倒了，下来。下来捡卡，海哥。没枪没枪。来，过来，我帮你。上面这转角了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进来。天哪！附近还有一个，在外面。靠，他们没药啊！要药吗？来，骷髅地上。哎，我有
大包，我要大包。有的有的。我好穷啊，我没子弹了，我擦你。你要什么？我有。我要七，我要762的。都给你。走，我们到隔壁去，我们去那边那第三个去，走。给你填子弹，四千的。老头过来，子弹。救人！救人！雷雷雷雷雷！隔壁还有。要吗？有有有，海哥来找我，海哥。要有要。我们别漏啊，我们别漏。我没进来。你看到他慌的一批，你看到没有？标记了一处地点。隔壁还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把他队友打死了，来，他们一个人爬过来补掉他，赶紧补了，要补人。走完了，走完了，让他们绝望。好刺激，我擦嘞！没有，刚刚第一个进来那个都被吓得跳起来了。打狙吗？没有。有个我们不打狙。有个那个狙的快库。这里刚才有一把信号枪，然后子弹在我这里。这里地上。我有枪。我这里有物资。没子弹。是盔甲吧？不是那个信号枪吗？对对对，那个坦克车。中心楼还有人啊，在灌雷了，小心点。你隔壁来。过来过来过来。没事没事，别站那别站那。会被你灌雷的。他在上面啊，他在上面，他在那个上面。知道那个草垛上面，雷。我操！哇！别救别救，过来了过来了，海哥架枪。还剩一个，海哥打药。还有他。我操嘞，很难受。我们到这吧，到这个地方来吧。我最后枪子弹打完，还，我应该不补他的。没必要补，没必要补，要死一起死嘛。反正刚刚你就是全村的希望了，海哥。就是我把他补掉，不补他还有子弹打那个家伙。上面两号，上面。他们是不是回来报仇的？
好像是回来报仇的吧，是不是？刚那队好像是回来报仇的吧？可能。给那人吓死了。要怎么？那老屌他喵的，妈了个巴，怎么被别人吓了一跳，差点被吓死了，我们去报仇去。我去找车哈，你们搜，你们可以一人去开一个那个东西啊，他会给你们出二头二甲的。我这里有物资。这边在打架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走吧，我们去对面车库开车去吧。走吧，那一队可能会过来了。小舅舅，你在哪里啊？你戴耳机了吗？我在你们附近呀、啊。没有，我说你人在哪里啊？轰隆隆。啊，我来了，不在你们附近吗？啊？来车了，来车了。我在向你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好，库龙你在哪？前方有危险。需要侧边进，倒两个，倒两个，倒两个，从左边，从左边压，从左边压过去，从左边，从这个山坡上。别直接从山下跑下去了吧，在烟里。好的，这栋楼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我只有绷带，你有药吗？二楼有。小心他们灌雷，海哥，你小心点。有药，有药。嗯。二楼有一个，一楼有一个。小心在那吃雷哦，小弟弟。我回来了。这两个人比我还要傻，别干拉了。但以为没人架枪了，想过来把你们补的，结果没想到我早就料他们会来补你。再往右吧。这有六倍，这有六倍，还有大波驴。我这哪里拿他们当诱饵了呀？我怎么可能拿海哥跟小弟弟都当诱饵呀？是这样吗？太惨了。
部队在这里。来车了，来车了，又来车了。走走走。帮我架一下，我头上。进房子，进房子，进假车库，进假车库，满编队。听到了，听到了。我操，好慌！我他妈慌的一逼，我跑着回来的，我连打，连走带爬带滚回来的，真的是。我本来想在那坡上打的，结果看你跑的比我还快。他们去那个。这是哪丢的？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我忍不住了，我想冲了，怎么办？我们从右边拉上去吧，我们从右边拉上去，走。哎，为什么我们到哪就哪里人特别多啊？是什么意思？我人到哪就哪里是中心战，就哪里都是战场正中心。你要打我老弟。炮楼拉一个，炮楼拉一个。救小丢丢！先撤回来，先把小丢丢救了先。我都没看到是哪里打的，我撤不回来了。在上面，哎，我在这边也可以看。没事没事，你在那也没关系。我们等一下。炮楼这里有一个。哪里？哪个炮楼？嗯，就这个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哪个炮楼啊？莲花灯那个。莲花灯。大昌炮楼。就是那个三层楼是不是，海哥？对。为什么我们走在哪里的吗？标记了一处地点。这个炮楼，这个炮楼。那个岗哨是吧？哨岗。我有点想往右边拉了。海哥冲了，海哥。海哥，你等我呀，海哥。死完了，死完了！海哥，你怎么冲了呀，海哥？我看到他跳过来了，我就冲了。你不叫我，叫我们一起，真是的，自己一个人卡毒死。冲动是魔鬼。前面树，对，前面和前面那个树，不是这里，后面。屁股后面还有这个盒子，对，正前方。没事，海哥，走吧，我会带你吃鸡的。观战一样，一样精彩。但是没有身临其境的精彩呀，还是缺了点什么。海哥太冲太勇了，勇猛的男人。
哇，这个圈还有三，还有27个人，怎么这么多人啊？怎么我他喵昨天的时候玩没有这么多人？我一带水友的玩的时候，就他喵给我增加游戏难度是吧？而且都往这里冲。妈了个巴子，没完没了是吧？是吧？打了一波又一波。哎，等一下！哎，一星啊！前方有危险！我操嘞，我没看到那有人，有几个？看到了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外面还趴着一个。一个满编队。把他们车打了。OK OK， 他们车炸了。标记了一处地点，倒了，倒一个。这边还有三个吗？近点还剩一个哦，走，冲冲冲！还剩一个，在救人。这一队估计懵了，没有想到我们这么的懵。狗杂你拿吧，我不跟你抢，你拿吧，你拿呀。这边有 MG3。啊，库龙这个老点，他是看中了 MG3，故意不捡狗杂、哎。狗东西。有人打我，这边有人打。他在哪呀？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把我们车开过来，他们倒了一个。
们倒了一个不？走走走 ，Go Go Go！ 谢谢海哥的光子激火箭，海哥大气，兄弟们给海哥走波大气，守护全世界最好的海哥，谢谢海哥的光子激火箭，谢谢老板，祝老板天天开心，找一百个婆娘也做新郎，谢谢海哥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Nice, nice。这队死完了，这队赶紧下去。倒一个，倒一个。倒两个。天哪，这个车还能用的。这边可以。他们那边又去人了，死完一队，死完一队。假车库还有人啊，假车库还有一队。我们有没有车啊？我们没车了呀，姐妹们。车，这车但可以开一下吧。跑的地方，跑跑吧，跑吧，跑吧，跑吧。那一队没有车吗？有车有车，我去国外拿个车。这个圈很疼，哎，不用不用车不用车，有没有那个紧急呼叫器呀、啊？没有。Nice， 可以，走吧。在这里了吧，就在这吧。谢谢 ES 冷的办卡十连击，谢谢老板，老板大气，谢谢老板的十张办卡。睡什么觉啊，这么早睡啊，睡什么觉啊。兄弟们，我这波狙打的帅不帅？还可以吧。欢迎菜菜。标记了一处地点，在哪？屋顶可以看出来。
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敌地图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上当了。那边有人在跑。哪里？280方向，280方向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找了两个吉服，哎，他们在瞄这边。看什么看？把它放上。我允许你看的吗？进点来人了，死了死了。那个人是不是倒很多次啊？他怎么流血流直接流死了？还剩几个？还剩一个吧，古龙。三个。我直接死倒了一个。打我的脚。嘿。好了。别打我的脚了。没事。Hello。近点一个，远点一个。我他妈动不了，我刚刚不注意了。这不死？躺机，哇，这把舒服了呀，这把刷舒服了，刷爽了，这把。几个奖杯，海哥，太久没给你举奖杯了。
我把海哥轮机给抢了，瞎说，能十四车机八杀，三个左边。拜拜。不打了吗，小啾啾？让其他人来打吧。好好好。让阿佳佳来吧。嗯，好。暖暖也上线了。好。拜拜。拜拜。在外面等半天，我也走了。拜拜。海哥再来一把吧，海哥，海哥这把没游戏体验啊。暖暖玩吗？暖暖，菜菜你玩吗？梁一。先带一下郑州周榜前十吧。阿佳佳呢？菜菜你玩吗？菜菜，香辣腿吗？对啊，姑妈，您放心，我们现在找到一个很有利的证人。你孙子很快就能回来给你煲个汤了。安姐姐她还没来呢。我先拉。知道这次真没心吗？我拉个谁？拉谁呀、啊？拉个谁？拉就随你玩一把。暖暖，等一下，暖暖跟香辣腿毛等一下吧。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！今天困过去啊？怎么第二季怪跳舞好表现游戏啊？我那这个第二季开了还吵嘞，怪蛋！现在好了，电视给我关掉。可以可以可以，家庭地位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，请准备。去哪呀？你怎么不跟我们一起坐飞机啊？嗯？是谁的飞机啊？哦，就随你的飞机。可能是因为你们跟我跳吧。哦，要跟他跳就跟坐他飞机。谁的飞机要跟谁飞一台才可以坐他飞机？101个，
先来上面，先来上面。别下去，别下去。俊老头，海哥，给你子弹。556不要，556不要。小心上面，小心那个架子上面。这里有一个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这还在捡东西。俊老头，你先溜吧，你赶紧溜吧。他没卡。我发现俊老头不能来这个地方，我下次不带俊老头。俊老头跳这，好像受伤的总是他。五空楼。你先走，你先走，你先离我们远远的。海哥，滑板来了，滑板来人了。海哥，我跟你说，滑板来人了，来我这，来我这，来我这趴着，安全。走，我们下去，我们下去，走，就推你，走走走，快走！就剩你一个了。妈吐了，这个燃烧瓶，我擦的，我也死掉了。我来找你吗？俊老头，你那有吗？俊老头，我这没。我不知道，我刚过来。目前是没发现的，没看到人。来来来，来我这集合吧，有车的过来吧。海哥，你有车吗？没车。等一下，我来接你，海哥，你先保护一下。我擦嘞！跟我抢。小燕。求求你那损伞。走吧，我们接海哥回家去。海哥一个人在那孤苦伶仃的，太危险了，我去接他。你们要跟我一起吗？还是在这搜？可以。你们搜一会吧，我去接海哥回来。海哥怎么在那里？我本来先找你去的，后来你自己跑的不带我，我那没办法。你看到我开车，你想找我一起是吧？对呀、啊，想搭个顺风车。那你叫一下我呗，我又不知道你飞下来了。我开着车就往这里跑。难兄难弟呀、啊，你们小心学校啊，学校有人。我想去技港玩看一下。
你玩个锤子，你等一下玩着玩着人又死掉了。别管我，我去了。别管你。我去找个找把信号枪回来啊。我去开个三蹦子。我们来了，我们来了，就锤你。还收个鬼呀、啊！我们去杀人去了，还收个鬼呀、啊？收什么装备？这个房间应该没了。这个房间基地到 L 区了。那没人，要不要过来呀、啊？我们去捡操控啊，俊老头。我的信号枪，等下自己打一个操控回来。妈的个巴，快上楼，快上楼！在房顶哦，他们在游泳馆。对，对面这个楼。海哥，你小心在那吃雷。脚步了，没声音了。死完了。过来点包，过来点包。六倍，六倍。俊老哥，何必呢？你可能辛辛苦苦在那收装备，多累呀。跟着大部队走，吃香的喝辣的呀，俊老头。你那等一下还要担，对呀、啊，你那等一下还要担心受怕的，精神和身体的双重折磨呀。那我回来了。把那箱子给我标点。在学校。我把保联灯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在学校那个游泳池二楼。你们慢慢搜，搜完装备你们再下来，我在下面等你们。
快快快，我们操控来生意了。你要我要要不要等你舔完盒子我们再走啊，君老头。等你吧，等你吧。哪位置？在二楼，在上面，在楼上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他有那个可以扔三头三角的。对对对，他有那个三头三角的东西。直手再上一层。哎，楼上有人，下面还有人，在上面，刚下来的，飞下来的，刚飞下来，他掐雷了，啊、哦，走了，你看这个糟老头子，妈一个人在上面分身发大财呢。走了走了，我这里有物资。我们真棒了。把他补了，拿了点吃饱的东西而已。他在这个上面打不到，走吧。一点都看不到。哎，有人，下面有人。你不打狙吗，狙老头？没拿，我没拿。现在有 M 24和八倍，我都没拿。你咋不拿呢？这你打狙没什么卵用。跟我玩就要体验一下双步枪的冲锋，发起冲锋的号角。捡个空投先，我是三级套了，我不跟你们讲啊。你不讲你来看个鬼啊你。我是三级套，我找三级套了，看有没有好枪。你刚刚说哪里有人呢？机港的城区。机港上层下层。来机港旁边。妈，机港上面下面。上层还是下？上，你不知道哪个是上，哪个是下吧？是啥？三个。
有人。有油吗？没油了。有车，这有车，换辆车吧。换，你们有没有玛莎呀？可以可以。我不想听这个阿斯顿马丁，吵得要死，妈还浪费我，还。真的，这阿斯顿马丁，我要不是点错了，狗都不换这个车。什么意思啊？啊？我说我要是……我的马丁不行呗。我是金马。这个车太轻了，太轻了、啊。真的，我注意了，我要不是点错了，狗都不换这个车。俊老头，你也是点错了是吧？对。这车谁能开呀、啊？吵死了！我点错就算了，我点了个金色的，我真服了。我好歹我手不要那么贱啊，点成那个什么红色的也行啊，他妈偏偏不点，就专要点贵的。人呢？人去哪前面有车，金马哦，猛的哦，打状态了啊！他们可能换车去了，他们在换车，他们顶了。停在下面了吧？停了，没声音了。他好像人不多哎，就一个好像。这个位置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不用封烟，直接救，不用封烟。他为什么敢一个人干拉上来呀？他怎么敢呢？上车，上车，走。这是何方战神啊？何方勇士？没人呐、啊，俊老头，你还搁这炸个锤子呀、啊？你没看到他们在那铁包呢？你一个人还搁这炸？走，俊老头，刚刚他弯在那个他蹲在那个围墙丢雷的样子太可爱了。
这没油，他包里有油不了，没油呀。别人队友在那舔包，进了头，标记了一处地点，进了头，他一本正经在那丢雷炸人。哪有人？小坡什么？车库有车，换车。OK OK。车没油。要得。我这叫专注。哎。房顶。两个脚步。下来一个吧。我先冲啊。下来，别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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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丢雷了，海哥。冲冲冲！掉下去了！开车跑了！我开车走了。插一枪。小毛草。哇，他把我们车偷了，没事，我有紧急呼叫器，一会儿我们直接飞进安全区都行。海哥你是真勇啊，真的猛，真的就直接冲了。我们在圈里面，我知道啊，瞧这里标记了一处地点，他好像没在圈哦。对，跑到那个高架上去了，这后面好像有人刚才打我。这里标记了一处地点，有人打我刚才。我们要跑毒。海哥是真的猛，海哥一个人一夫当关，万夫莫开，永远冲在最前面。我们等一下，我们得要哪里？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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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狙，不是直死的，有大狙狙我，有大狙狙我。谁？海哥，你被就随你，你被谁打了？自杀，被吸了一箱。这个桥下也好像也有人，刚才打我。上来打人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我们后面还有没有人啊？不清楚，我站起来看一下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290。没事，我们等一下放那个紧急呼叫器。有个车下去了。80方向这边有人。啊，车反了。哎，我们是圈，我们是圈，我们不要飞，我们是圈。
枪一枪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谁倒了？还是我。这棵树有一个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OK。去老头，他有大金，我帮你抢回来。对。小心那个大狙哦，有点损哦。别跟他对。我去捡个腿，哇，来不及捡了。我发现有烟，放烟了。八十方向。我们右边这个人要把他打了，要不然我们等一下不好那啥。不过没事，我这个反坡是缺。我这是圈。一个车跑上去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小心你们右手边哦。那个炮台，炮台那里啊，335炮台那里有一个大狙啊。325。可能要等一下要游泳过来。你们小心你们右手边那个老屌就好了。我在这。我在这前面石头。剩三个人，一个小黄鸭，海里有一个，左边有一个，还有你们右边那个小黄鸭。海边的。吃鸡！谢谢悠悠切克闹的半卡，不能十四八杀，能吃鸡。没有点关注的可以点不关注啊，兄弟们。点关注不迷路，主播带你上高速。还给我还玩吗？哦，你们打。那下次还玩，下次玩，海哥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好好好。嗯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有人吗？嗯，就锤你怎么跑啊？你怎么？
你怎么跑的呢？等一，他们要我玩呢。没有没有没有，等一，阿佳佳，你们还玩不玩？我让暖暖打一把。小甜甜玩不玩？小甜甜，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！行，下次玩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请准备。这么多飞机，好多飞机啊！那里吗？你不去是吧？那我们不去了，我们去这吧。没看可以送荧光棒续牌子呀，行。没有，我在吃菠萝蜜，我吃了两颗菠萝蜜，感觉菠萝蜜还挺好吃的。太甜了。啊？太甜了。不会啊，不会很甜呢。就感觉放了蜜一样，太甜了。有一堆不 ？OK OK。在大厂这里。中脸的。那我们走，我们走。锤子，你帮我扔在上面。那你在上面待着吧。那你。操他妈，他敢毒你！狗日的，他毒你！我操了！把他们杀了，死了。去弄他，弄他！他大长，暖暖快跑！没箱啊，来来给你把箱。我有 A 黑。还有一个。大肠，
我们自雷吧，要不？可以啊，有没有手雷啊？有，来吧。暖暖，要不要自雷？来吧，还刚开始而已。来，自雷吧。打个小黄仙啊。群老头，准备，群老头有毒啊！群老头，你跳工厂也是第一个死，怎么跳这也是第一个？准备，粉丝勋章5级加右下方的微信，发自己的粉丝勋章截图就可以进群了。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！我太难了。我露脸给我送办卡吗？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。露脸有没有人送办卡？请准备。有的话可以考虑露一下，没有的话就算了。我这颜值不配你们送一张办卡吗？跳哪，君老头，你挑吧，你选这还是选光影工厂？随便你，反正这把我绝对不会先死。那我们跳这吧。粉丝勋章五级加右下方的微信，然后直接发自己的粉丝勋章截图，然后就会拉你们了，兄弟们。妈了个巴子，得找个女朋友让她管着那个微信号，这样子就会有人拉你们了。免费的工具人。走吧，我他妈女朋友都没有，哪来的老婆？我醉了。那西红柿一样的东西是啥？不知道啊。我这里有物资。你收二楼，我收三楼。好了吗？可以 ，OK。走，我可以了。走吧。
的那个声音吗？啊，什么声音？它不是什么金？金色玛莎。你不是要玩吗？城市新战略你不玩了，等一下就到你了。叫阿姨管，阿姨她管不了，阿姨她每天她要她不会，她不会搞，她不会搞这些东西。老年人你给她发什么是非信不知金砖，她都看不明白，她等下乱拉。这里没卡不？你们小心点。你们可以去那边捡个卡，那边开车过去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我有卡。小心点哇，这附近好。有个人头。耶、yeah, ，不能带卡，要不然带一张卡给你了。这边倒一个。啊、哦、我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我开车过去给你、啊，给你卡。不用不用。我再过来拿。不用不用。走，卷老头，走，我们去把那边杀了，快！走。看到没有？走完了。没物资。下面，他们在下面，盒子在下面。这里面有卡，上来。哦，行了。刚才马路边那里还有人车里，刚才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倒了，被我打倒。打倒了，最后一个。我这边还有人，还有四个进 AUG。你就下去了？没有啊，我在三层楼。都过来，我们一起下去。暖暖下来。哎，我掉下来了，操！怎么回事？
在主楼，在主楼。不是跟你们说下来了吗？你们应该早点下来的。我们有卡吗？叫你们下来就应该下来了。暖暖，你没卡？我刚不是捡了一个卡吗？哎，你是不是跑得太远去舔那个盒子了？可能是吧。快来拉我！过来过来！哎呦，你怎么掉这么多？掉这么快啊，君老头！丢，这个手跳那里吗？跳那里吗？你们别跳这了，你们走吧，你们三个人集合吧，你们三个人先走。等我杀完了，你们再过来舔吧。还没死完哪这么快呀，还有人的，山上还有人的，我觉得他们可能会回来报仇，我感觉他应该会很不服气被我打死的，因为他有个人是被我炸死的，那个被我炸死的肯定不服。互动互动互动一下，有巫师了。跳舞就可以让别人来回来报仇吗？那我以后天天打倒一个人，我就把他跳舞，我就让他回来报仇。我这样子，我每把我杀十个人，他回来报仇，我再杀十，再杀十个，我剩就二十个人头了。我觉得我有功德哦。你们有没有说你们两个人在一起没有啊？删了，删了。照你这样说，我他喵的！我杀一个人，我在他面前跳个舞，我就等他回来报仇。我杀十五个，这十五个人就来十个人回来报仇也行。我再杀他一次，我就按十五个人头了。哇，兄弟们，我这边多亏你们提醒了我一声，以后我试一下这个方法有没有用。我们过来了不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丧心病狂，兄弟们！在你们刚死的那个仓那里很肥，
这里有 M24 军老头，我这里有物资。不要不要，哎呀，暖暖，你怎么就死掉了呢？只有三级头。我这里有物资。哎，还有人，还有人。山上，他们回来报仇了。女女，你怎么就死掉了呢？哎呦，这都能打到？还敢回来报仇？你们是什么车啊？公共车。你们快收！那里不是有个那紧急？有，我有紧急呼叫器。你们快收，收完我走了吧。应该没什么收了吧？上面好多打六的，那个箱子啊，对啊，箱子全都可以打开。三倍速。哎呀，现在我们捡这个卡没有用了哦，单机只能捡一次。没有，那个光标也失效了。走过来。走了吧。一颗雷，一雷三杀。他这个轰炸机，我们去压城。要哪里？去压城。哎呦，我怎么要点错了？手贱！哎呀，没点到油。哎呦，我有。
这边有辆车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好了吗？在动吗？两个车马三。我标记了一辆载具。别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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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先别干，别打。车上也还有人。他摔死了。死了死了，又是他们，又是这一，又是这个什么神明这个屌、啊、就是这个逼打的我。开他小心头，这一队又被我们杀了一次哦。狗杀狗杀，我有我有我有。七号狗杀过来呀、啊，在这里在这里。有车来了，走走走，上车，快走快走，上车！你们就我先走了。啊！都来不及点上车。啊！真他妈的！我操，我都不敢动了，现在该怎么办？你在那别动，你在那别动，我等一下马上回来救你。这边我看那个看那个怎么紧急什么那个锁能不能用？可以啊，你先把它打开。打不开呀、啊。撑住，我马上就来救你。拿枪出来，拿枪出来打他。我跟他同归于尽，不要同归于尽。丢！再打一个，再打一个，再打一个。又来一队，又来一队，我天！妈了个巴，一打架就好多人，你们发现没有啊？是不是啊？一没打架这喵的找不到人，一打架一堆人。早知道刚才多扔几个手雷就好了。我回去给你报仇。哎，我是不是杀错人了？不是这一队哦。这一队是后面来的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杀错人了，杀错人了，打扰了，打扰了，杀错人了，不好意思。
哪里？往这个方向走的。小心，他这个是。家里，他们在前面哦，做什么，兄弟？哇，这个圈18个人，有点多。哎，真的，我发现啊，就我他喵到哪，人他喵的就一堆一堆的，全都是，一打架就人巨多。不存在，怎么可能亏平啊？
11个人，左边、右边、右边、九边。我这要是有那个，我要有那个飞行器就好了，我直接飞到那个最高楼去，楼顶就很舒服。可惜我没有。没办法。没有带呼啸器，难受。哦，这个圈难搞了不？我操了！这些人都好稳啊！我操，吸一把，不能不能，可惜了。手滑了。啊？手滑了，手滑了对吗？我擦嘞，他那个雷刚好往外丢了，我操 ！Kitty 玩吗 ？Kitty， 今天三级了呀，开玩笑！我刚刚不应该走的，我不应该往外跑，往外跑，他喵的刚好出去接雷去了，还玩吗？他们有没有人来呀、啊？我看一下，我看看有没有。太难走了。吃完准备睡觉，行，好嘞。景大大玩不玩啊？果儿玩不玩？没人，我开了啊。那个，
我没，我刚刚没办法让别人先打了，我只能先打了，刚刚没有办法了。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特种兵。把衣服给脱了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请准备。把衣服给脱了。全卖了，不理我。对啊，在哪？贴脸呢？贴脸。嘿嘿，还有一个呢。一共满编呢，不是满编队呀，四个满编，那才输两个，那还有两个呢。我打倒一个，我打死两个。哎，我需要握把。我打倒那个人呢？走完了，走完了，走完了，走完了。我就说怎么跑不见呢，原来跑到这边来被救了呢。吃完了吗？走吧，我们去光影工厂吧。
去钢影工厂去。走。我这里有物资。操控，有操控，我们去捡操控去。好像是坦克哦。应该是吧。我笑死。鱼是那个味道，是吗？啊，在操是那个坦克。这鱼是那个位置，穿里面。放屁！就是那个劈成那个坦克。这里，我好像看到一个人在左边，左边。坦克，坦克是坦克，有人。哇，差一枪！走走走，上车，他差一枪，一丝血。前方有危险，上楼上楼快。倒两个，还有一个，还应该在一条街，还有一个。 OK OK、那个街对面有人。走走走，谁帮我开一下坦克？就在这，就在这。